死你了！快下来，很热。我就要这样。不是，我不管。下来，下来。我不。快点。哎呀，这小间呢，这哪像个女孩子家呀？哎呀，吃下。哎，那个先生，吃个排骨，不客气。瘦了。哎呀，你爸呀2天没回来了，出去又蹲点抓人去了。子秋出去玩吗？啊，对，找同学去了。我2天都没看见他人了，都玩疯了。就别说别人了，你要不是你哥回来的话，不是也找秦明月去了吗？我哥回来了，我就哪儿都不去，我就在家守着他。在家守着没问题，但你在外面，你别老他妈抱你哥哥们，听见没有？没抱。你再说没抱，我厨房我都看见了，你蹭你就窜你哥身上去了，跟个猴似的吊在那块儿，你俩脚还在搭楞搭楞，你像个大姑娘的样吗？那我抱一下怎么了嘛？那大街上那么多人亲嘴，你怎么不说？别人家孩子我不管，你是我闺女我就得管。哼！你看，你哥都笑话你。我哥不是笑我，哥是看见我开心，是不是？吃个饭那么多话。哼！哼！你现在就多听我说2句吧。等你开学了，去了北京，你想在吃饭的时候听我说话，你都听不着了，你就好好珍惜吧你。哼！我要喝汤。先吃饭再喝汤。我不，我要和饭。和饭，你长得跟个和饭似的。哼！啊！刚回来休息一下呀，来，吃西瓜。那你自己吃。精华，张嘴。你先吃。你吃嘛。啊！吃。小时候总想长大，等到长大了之后，我觉得小时候特别好。爸爸们还年轻，我们就安心的当一个小孩子就好了。凌霄，我有件事想跟你说。我也有件事想跟你说。你先说。娘，嗯，叫你俩过来吃饭。好的。嚯，敢偷喝爸的啤酒。我要去新加坡上大学了。你说什么？我妈就算出院了，她也需要很长时间复健才能重新走路。小程子不肯跟叔叔走，如果他真的走了，我妈的精神状态肯定更差。学校帮我找了新加坡的大学，一家医学院看了我的档案，还有高考成绩愿意接收我。下个礼拜就要走。医院离不开人。你妈不是把你推给李金姐了吗？你妈不是不要你了吗？那你还照顾她干什么？
小橙子是你妹妹，李尖尖就不是你妹妹吗？你有病啊！子修，我走了以后，要多靠你照顾李尖尖。你靠什么？我马上就要去英国了，我这两天都是在准备各种资料。我认为赵华光那个王八蛋了。赵华光那王八蛋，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，蛋蛋连同我们各自飞，你回你家找你亲妈，我回我家找我亲爸，我们一个赛一个混蛋，都是白眼狼。怎么打上架了？哎呀，怎么回事啊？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要打架？说呀！就这么回事儿。行，那等你回来再说啊。好，好。没什么，真没什么啊。好嘞。挂了，凌霄啊，你爸现在在福州啊，明天上午才能回来。这事儿呢，等你爸回来再商量啊。没什么可商量的，不许去。这样，你也不许去。你都不去，这报志愿的时间都过了，你让他们俩复读啊？复读。这样，行，我跟你说，我不去，这事我不同意。你听话。我不听话，不许去，我不同意。哎呀，你小哥不是说了吗？你上完大学马上就回来。你哥也说了，这就是去新加坡上大学，那跟去北京上大学有什么不一样的？这都是飞3、4个小时的。你说这跟以前这不都一样吗？要是一样的话，他们为什么不敢告诉我？我都糊涂了，我们家现在到底算怎么回事啊？那些不负责任的人不都是外人吗？从小到大你就跟我说，只要我们相互照顾、相互扶持，就是一家人，不管别人怎么看，只要我们心里知道谁对自己好，跟谁亲近就可以了。是话没错，但事儿不是没这么简单吗？啊！你说你气呼呼这样，那你俩哥哥这心里能好受吗？他们不好受，我好受。他们做任何决定都没有必要跟我说，也不需要经过我的同意，答应我的事情也可以不用做到。对不起，我跟你商量，你也不会同意。是我不同意，他们为什么要让你去照顾啊？你还是个学生呢，那他们那些大人呢？她毕竟是我妈。芷娟，芷娟。
们其实本来就没有关系，对不对？你是邻居，小哥是寄养在我们家，我们本来就不是一家人，对不对？不对。等你长大了，我们一辈子在一起，好不好？我不信。你们要是都走了，以后就都不是我哥了。子秋，你小钱呐，就是一时半会儿转不过这弯儿来，让他缓2天，过一阵儿就好了。我就是觉得我对不起他。哎呦，这有什么对不起的？这你们就是从小到大一直在一块儿，从来没分开过。这猛的一说要分开，都舍不得，爸都理解。但是这话说回来，人长大了，还不都得分开啊？结婚，各成各的家，各忙各的，各过各的。我不结婚，我要一辈子守着你们。这傻话，哪有孩子长大了不离开父母的呀？那要真不离开，那不成啃老了？那我就守着李晶晶。那他要结婚呢？他不能结婚，要是受委屈怎么办？你这，得，这个等你们长大了以后再讨论啊。爸，我不在，李晶晶要是被人欺负怎么办？那被欺负就自己打回去呗。你也一样，这你要是出去了，我们都不在身边，真要是受欺负了，那就得靠自己打回去，没有别的任何办法。子秋啊，这人这一辈子，他受的委屈那多了去了。你岁数越大，这要承担的东西就越多。就总有一天，你就会发现，嘿，怎么整个世界都扛到我肩上了？整个世界，父母、妻子、孩子，这还不是你整个世界？兄弟姐妹呢？他们有他们的世界。我说是在我的世界里，有你们就足够了。哎呦，子秋啊，你别想那么多好吗？这人这一辈子就跟跑长跑似的，你得攒着点劲儿。你攒着点劲儿，你留到后半程。你想当初，
你林爸一家搬过来的时候，还有当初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你就这么大，一下你到现在都太快了。可是你现在回想起来，这深一脚浅一脚，大半辈子也都过来了。别想那么多，走一步看一步。再说了，你不是说了吗？说一毕业就回来吗？啊？你有什么话，你就说。啊？爸，我去运农，你真不生气啊？真不生。子秋，爸是打心眼里希望你能有一个好的前途啊，打心眼里希望你能够学自己想学的东西，做自己想做的事情。再说了，我也就是把你撒出去几年，这你一毕业，你得马上给我回来，听见没有？哎呀，行了，哎呀，都在啊，都在。